在还在玩这些老梗，那真的代表民进党已经没波了。大酸民进党玩到没招，因为抗中保台话题也烧到他。王宏威遭到爆料，两年前上大陆官媒央视分析台美局势时，曾经以领导人这个用词来称呼蔡总统。这是大是大非的问题吗？像我刚刚说的，凡走过必留下痕迹，那王议员必须为他过去的言行负责，也必须为他过去的言行向社会交代。吴英龙的脸书里面讲到说，黄成国是民进党的党的领导人之一啊，那么请问一下，如果蔡英文不是领导人，难道黄成国是领导人吗？绕来绕去又回到争议的黑道题，不过被指是黑势力的民进党中常委黄成国发声明强调，自己即便年轻时走错路，但从没介入过工程甚至都更案，更主动要求党中央成立调查小组，希望尽速公布结果。吴怡农看起来是吞下去了，我不晓得民进党是不是也要吞下去。质疑吴怡农没这个魄力坚持要党内大扫黑，但传出要帮他辅选的北市副议长叶麟传，现在被绿营立委指控担任营造工会理事长期间，向厂商强强收承揽金当会费，还白纸黑字写在组织章程，钻法律漏洞勒索业者，跟黑道行径一模一样。按照你说现在要修法的标准，叶麟传到底符合哪一个？另外，叶麟传没有前科，那你要说他是黑道，这不是抹黑，什么叫做抹黑？而叶麟传并未对外回应，一场立委补选战役时间紧凑之下，双方阵营一开战就把火力开到最大。 TVBS 新闻吴俊伟、张坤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